用台语文写情诗，欣赏烟火这首诗的感想。诗的作者徐静静，文章的作者苏燕德。第一趴，我平伫壁，看天顶的七彩烟火，蹦蹦蹦，耳孔内、目睭底，规个人、规个心都咧赞叹。第二趴，你平伫壁，影目的清澈，高魂的眼神，声人过路的每一个人，耳孔内、目睭底，规个人、规个心都咧销魂。第三趴，我的伊，迄个深色趣味，声声句句想要自由，烟头的查甫人，感谢你，烟花。迄暝伫伊门骹口的守护，互我看清伊风流放荡的本性。感谢你，烟花，互我注目，互我感叹，互我做一个幸运者。透过叶辉煌老师伫电话中甲徐静静熟识，真欢喜有即个机缘来参与徐静静的情诗创作。这是我头一摆用心斟酌欣赏情诗，作品百首，一首要引起读者注目。除了起手势，另外就是题目的选择。烟火，极品中的情诗，互人赞叹。用心看这首诗，互人痴迷癫狂。伫第一趴看起来平凡，其实是咧铺排精彩的后路。平伫壁，看天顶的七彩烟火，表面轻松，其实心情沉重，充满对现实的无奈。透过烟火的声音甲光影，满足人的心，把足人的灵。毋过烟火好看，时间无久长，这就是人生的甘酸苦涩。伫第二趴一开始，用你平伫壁，甲第一趴的我做对应，影目的清澈，高魂的眼神，声人销魂。看到这个字眼，真正醒目，有够声人，十足销魂。记录烟火世界的点点滴滴，诉尽男女情感的真真假假。烟火毋是烟花，烟花毋是烟火，甲烟火甲做伙，正做这首诗的题目。这就是台语的水，也钻探诗作题目特别的所在。伫第三趴，看到人的本性，毋管是查甫人还是查某人，拢犯同款的错误。女人心目中的男人，深色趣味烟头，因为你介意，致使因风流放荡。男人心目中的女人又是啥款？作者用烟花来代表第三者，实在真斗达。加在女主角会当转换心思，改变意念，是幸运还是不幸，拢伫咱的一念之间。最后，我嘛要用一首诗来回应，因为这就是人的本性。等最后一班火车，苏燕德。伫车路墘火车头，一蕊红色的玫瑰花，插透我的目睭，紧，互长，搁厚的遐讲包咧，枝，互短搁薄的布掩咧，叶，互微微仔风吹透三魂七魄，插透我的目睭。伫宝安火车头，一蕊红色的玫瑰花，
降烫我的鼻孔，微微仔风，甲叶仔吹震动，微微仔风，缀个宝的布强要按袂牢，微微仔风，火的香味吹烫五脏六腑，降烫过我的鼻孔。注解：车路墘是保安的旧地名。